是曹操儿女亲家，还当过曹操替身，只因说了一句话便被曹操杀死。唐朝有魏征，李世民信任至极，三国有崔，直言进谏，清柳儒雅，曹操却赐他自杀，臣子相似，君王却截然不同。再有才华之人，也需遇上明主，才能流芳百世，而崔偏偏遇上了曹操，真是时也，命也，可叹可悲。应该有很多人听过一个三国的故事，曹操灭袁绍，平定北方，汉献帝下令曹操晋升为魏王。当时正值匈奴使者觐见大汉天子，使者便向新晋升的魏王祝贺，然而曹操却担心自己长相不够好，会让匈奴觉得自己不够威风，便让崔琰做自己的替身。崔琰出身名门，三国志中记载声姿高唱，眉目疏朗，须长四尺，甚有威重，寥寥数语便可窥见他的长相气质卓越非凡。同时崔琰的侄女是曹操的儿子曹植的妻子，因为此女是崔琰抚养长大，所以两人算得上是亲家的关系，公司都是关系甚好。于是崔琰便当了曹操的替身，坐在正中接受祝贺，曹操便立在他的身边。而匈奴使者在回去之后，被曹操派去的人询问他的想法，使者说魏王俊美，但身边捉刀的人气度威严，常忍不及，是个真英雄。从这件事其实可以看出，曹操是器重崔琰的，十分信任，否则也不会选择他充当替身。然而主上的心思总是难以推测的，再是倚重手下，也会有戒心在的。崔琰此人总是直言进谏，如同后世魏征。然而曹操并非李世民，王也好，臣也好，忠言逆耳。王若是心高气傲，不愿听取臣子的忠言，便是索命之言了。曹操心中对崔琰早就心生不满，但是问罪总归要有个由头，而崔偏偏自己弄了个由头，害了自己。崔琰为曹操推荐了一个人，名叫杨逊，本以为是个清廉正直之人，却没想到是个趋炎附势、十分虚伪之人。崔琰见到自己推荐的人竟然如此，生气的给杨逊写了一封信，信中有一句话是讽刺他的：“省表是家耳，识乎识乎，会当有辨识。”然而有心之人便趁机诬陷崔，说他是在诽谤时局。这么大的把柄，曹操又怎么会放过呢？勃然大怒之下，罚崔琰为奴隶，一代名流竟然成了奴隶。崔琰这样的人自然是不愿苟活，曹操下令崔琰自尽。就此，这么一个正派名士殒了命。兼具风华和才华的崔琰，不过因为一句话死在了自己手上，果真是明主难得。更多历史故事，请关注无锋奇念微信号 WSQN888。